对镜自拍拍短视频啊，这是1倍的样子。我们人很小，对不对？那我现在这个距离我可以拍2倍。2倍的话，我建议大家用上端的手机去往前扣一点。我们锁一下我的衣服，你看锁定曝光，它是不是出现了一个小太阳，自动锁定曝光？然后再去往下去拉低，我的颜色是不是立马变了？剩下是不是就我们的动作了？左右顶胯，你看啊，我先动我的右胯，1、2、3、4。1、2、3、4，那2倍我们也可以拍半身，那半身怎么样？就往前走近一点啊！你看我手机越平，是不是我天花板越高？一样的方法构成我的半身图，顶胯、露脸。最后一个视觉，我说拍无头感，无头的感觉，咱们还是用2倍拍。我们2倍无头是这样的，直接把手机扣，然后我再进行一个腿位造型，整理一下裙子，或者现在教大家一点点运镜，就去放大。你看，我双手打开放大，放大到某个细节，再露一个脸也行啊，我们的视频就拍完了。